野猪称霸美国，撞坏飞机引发传染病，美国花10亿为何也治不了野猪？你一定想不到，野猪居然能干翻美国战斗机。1988年，在佛罗里达州一个军事基地里，上演了一场人猪大战。一架 F-16战斗机正准备起飞，结果一只野猪突然冲撞过来，一脑袋就把坐在战斗机里的飞行员撞飞了。这下野猪一战成名，从此成了让美国人头疼的恶魔。区区野猪为什么能在美国横行霸道？美国人又为何拿野猪没办法呢？野猪能在美国横行霸道，说到底还是美国人自己做的，因为美国的土地上根本没有野猪。在1513年，一位西班牙的冒险家带了13头野猪去美国，没见过野猪的美国人觉得新奇。到了20世纪末时，一些美国人闲得无聊，就引进野猪玩捕猎，结果这让美国人看到了养殖野猪的商机，主动引进了大量野猪。当时的美国人还没想到，他们的子孙后代会和野猪打得不可开交。他们引进的野猪可不是普通的猪，而是超级野猪。这种超级野猪原本生活在欧亚大陆上，有一部分被人类驯化成了家猪，剩下的一部分野猪常常来找家猪探讨生命的起源。在家猪和野猪的多代努力下，基因优选进化出了超级野猪。目前在美国已经有600多万头超级野猪了，光是因为野猪，美国每年就会损失15亿美元。这种野猪为什么能在美国泛滥成灾呢？作为外来入侵物种，野猪去了美国的生活那是自由自在，因为这里没有太多天敌。虽然美洲有美洲豹、棕熊等猛兽，但面对重达100到300公斤的凶猛野猪，它们没有绝对的胜算。而且野猪的繁殖速度很快，怀孕期只有4个月，一头野猪一生可以生下100多只小猪，只靠天敌是难以控制野猪数量的。再加上野猪的生存能力很强，一点都不挑食，地上的草根、树皮它都能吃，并且野猪皮糙肉厚，脾气又暴，别说杀猪了。在2019年，美国发生了一件吓人的野猪杀人事件。一名生活在德州东南部59岁的女子，在周日早上6点半回家的时候，被家门口聚集的野猪袭击。当人们发现她时，她已经离开了人世。事情发展到这种程度，美国人为什么不猎杀泛滥的野猪呢？其实美国尝试了很多猎杀野猪的方法，甚至想出给野猪打避孕针来减少数量的办法，但野猪不可能安安静静让人打针，抓捕的困难很大，而且打过避孕针的野猪体内会残留毒素，死后还能毒杀吃它尸体的动物，所以这条路行不通。为了猎杀野猪，美国政府甚至会开直升机轰炸野猪。德克萨斯州还支持民众自行猎杀野猪，1年的时间就猎杀了50万头野猪，但这个数量跟野猪1年的繁殖数量相比，根本构不成威胁。既然如此，美国人为什么不靠吃来消灭野猪？这是因为美国人不敢吃。曾经在2006年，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突然被传染病席卷，当时有200多人感染了大肠杆菌，其中还有3人因此身亡。很快，这场传染病扩散到了美国多地，祸害了26个州。这一次的传染病来源于一家被超级野猪光顾过的菠菜园，野猪身上携带的大肠杆菌随着菠菜被运到了美国多地，造成多人感染。除了病菌之外，野猪体内还有大量的寄生虫，毕竟野猪是杂食动物，它看见啥都能吃，但人可不能随便吃，而且野猪的猪肉口感不好，所以在美国没多少人愿意吃野猪。不过这不代表美国不加工野猪肉。从2004年到2009年，美国一共加工了52万头野猪，这些加工的野猪肉被销往亚洲和非洲等地。虽然出口野猪肉有一定的效果，但5年的时间才消灭52万头，远远跟不上野猪的增长速度。而且野猪不止在美国泛滥成灾，在世界多地都有，所以靠这种办法来消灭野猪也是行不通的。现在来看，美国还没有找到消灭野猪的最优解，人猪大战的场面还要在美国继续上演。泛滥的野猪不止在美国才有，作为一种繁殖能力、生存能力超强的动物，如果不及时管理，那最终倒霉的可能不只是美国了。所以如何控制野猪的数量，减少对人类的危害，是一个人类社会共同的难题。大家还听说过关于野猪泛滥的事情吗？对泛滥的野猪有什么样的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